Hello，大家好啊！现在还是在车库哦，时间是下午的5:27。那今天是不是也看我们把 Smart 牵回来？可是有些东西我还是想弄一下。其实今天已经几乎都告一个段落了。这个车牌都锁得很好。那我为什么讲说还要弄一下？是因为，其实你看哦，我们今天所有的东西，门板也好，照个灯哈，地下室有点暗，门板、网子，那新的地毯，还有这个屋顶的这个盖子，我们都弄好了。可是有个问题，其实这样子就会听到了，有没有一点点铿铿锵锵？仔细听，这感觉很差吧？我们怎么能接受这个铿铿锵锵的声音呢？仔细看哦，它这个牌照框原本是锁4颗螺丝。如果我们今天是锁旧式大牌的话，1、2、3、4，可是我们2台 Smart 都换上了新式大牌，新式大牌只有2颗螺丝，这一台也还好，倒是没有什么铿铿锵锵的声音。看一下这一台。也不会，对不对？密合度很好，没有那个铿铿锵锵的声音，就只有那台有。想说简单的解决方法，把它弄一弄。车子买回来就是好好爱惜它，当然到现在还没好好的洗过车，也真是拍死。所以我应该双面胶剪2块，这里1块，这里1块，应该就解决了。测试一下，感觉原本好像也锁得歪歪的。
应该可以。中间再补一块好了，还是这2块也补一下。不行的话，还要再粘也是麻烦。希望可以成功。来试试看。没有杂音了哈，无迄个垃圾声。OK， 成功。简单的，小小的。哇，这个沟里面这么脏啊！天哪！老爷爷的一手车虽然不常开呀，也是需要好好的把它整理整理哦。有空这个把它好好弄一弄。刚刚中间如果再加1块的话也可以，可是现在已经没有垃圾声了，应该还好了。再试一下，可以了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咯。简单的东西，自证不难呐、哦，不难，真的不难。自己动手，工具很简单啊，剪刀、双面胶，双面胶管它一卷几十块，挑贵的买了，挑贵的买，没有差那几十块哦，不要省，不用省，因为我买的都是那个什么 3M 标榜很厉害的，我觉得不要省那个钱，很多东西不要舍不得用，人哦一辈子生不带来死不带去，很多东西。不要省，明天就让我们开着它出门吧。就这样了，有好玩的再跟大家分享，拜拜。